今年的国庆大典原本将出现三位前总统同台的画面，但是前总统马英九因为不满赖总统日前所提出的祖国论，临时决定不出席，反倒是前总统陈水扁、蔡英文两个人久违同框，互动热络。国庆大典上，前总统陈水扁拄着拐杖现身观礼台，相隔17年再参与国庆大典，但怎么一个人在位置上，右手边的位置空空如也？偶尔有几位外宾前来致意。过了20分钟，前总统蔡英文来了，两个前总统热络互动，并肩而坐，看起来很有话聊，频频交头接耳，时而点头，时而微笑，聊得不亦乐乎。唱国歌的时候，两人全程唱好唱满，不过旁边还有一个空位，原本坐的人应该是前总统马英九，但他一早却在国民党自办的升旗典礼上表示，因为不满赖总统日前所提的祖国论，临时决定不出席。我今天决定不去参加，因为赖清德总统主张这个新两国论，追求台独路线，严重违反中华民国宪法。原本可能出现的扁马蔡三位前总统与现任赖总统的同台场面瞬间破局，只剩扁蔡两位前总统互动。等到总统赖清德演说结束，两人也准备离开，和赖总统握手道别，蔡英文还特意等了一下陈水扁，两人才一起离场。至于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旁边坐的是同党的台北市长蒋万安，但两人几乎很少交谈，专心看表演。直到新北市长侯友宜现身，三人互动才开始热络。朱立伦还频频转身跟侯友宜聊天。而前副总统陈建仁跟行政院长卓荣泰两人并肩而坐，还很有默契，戴同色系领带，互动频繁。立法院长韩国瑜身为大会主席，全程带着笑容陪伴赖总统欣赏典礼。双十国庆，朝野政要难得齐聚一堂，共同祝福中华民国生日快乐。记者苏敬哲、杨文浩特别报道。